丁丁就是在想这个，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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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才知道酒精是我生命，就是酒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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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祸害脑神经。喂，喝多了去买瓶解酒药，望向隔壁的卡座，我对他马子吹口哨，我的腰里别着蝴蝶刀和茅台对尖叫。缓和一下啦哈，今天爆了太多东西哈，大家只会跳价哈，记得晚上不要睡觉，不要睡觉，不要睡觉，因为叮叮叮一定会去删，一定要去比他更快去解啊，不要睡觉哦，我喝完新生赶快去解啊。我刷卡买瓶黑塔 A 待会跟你邮寄啊，你今天要喝酒吗？酒精是我的命啊，求你别再讨酒，别再装醉，珍惜生命，远离对方哦，会死。对，比起千金之子呢，啊，羞醉。珍惜生命，远离对方哦，会死。对，比起千金之子呢，啊。好，9月要到了哦，好，9月要到了哈，大家听得懂哈？最后的他喊了谁？哦，他喊了谁？哦，深情款款的喊了谁？哦。那另外，请帮我订阅哈，我们已经冲破了这个50，对不对？对，订阅好像我看中途有超越了，好，我们冲破了2750哈，那你请帮我们订阅，再多努力一点点，再差3个，我们就可以突破2760哦，再差3个，现在已经到2757了哦，对不对？好，那再帮我多订阅一些喽，谢谢你们，感谢我不枉费我分享所有的我手上有的东西。我跟你讲，这都是冰山一角啦，真的是冰山一角，还有啦，它东西还很多，我筛选了，我已经筛选了，还有很多还有很多先预告还有很多我会再讲那个新闻下三滥的那个真的很好笑他想当网军呢，结果那个露屁那个辫子被我逮到就跟绿丁情况是一样的，好不好？谢谢大家了哈，好，那就拜拜喽，祝福大家啊！不要睡哦，去做功课，去抓绿丁，好不好？去抓绿丁，很好笑，为什么？真的乐趣，那个被村长知道真的是情何以堪了啊！以后你们在村长逮到真的是情何以堪了啊！以后你们在村长逮到真的是情何以堪了啊！以后你们在村长逮。别说不知道。